我和妈妈睡，不和爸爸睡。我也和妈妈睡，不和爸爸睡。我和妈妈睡，不和爸爸睡。为什么呀？我们也想和孩子们睡。我才不要和爸爸一块睡呢，那是因为……小托雷基亚，妈妈今晚要忙工作，你今晚就和爸爸睡吧。真的吗？我还没和爸爸一起睡过呢。小托雷基亚，爸爸来陪你睡觉了。哎呀，这是什么味道啊？怎么这么臭啊？哪里臭了？我怎么没闻到啊？爸爸，是你的脚臭，你快去洗脚。哦，那好吧，那爸爸先去洗脚。这下不臭了吧？小托雷基亚，快睡觉吧。好的，爸爸。啊，爸爸，你不要打呼噜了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爸爸，你快醒醒啊！天啊，谁来救救我？我就不要和爸爸睡，爸爸脚臭还打呼噜。我有吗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大家快告诉我，这肯定不是真的。我爸爸也一样。爸爸，你和我一起玩奥特曼玩具吧。不行，小贝利亚，现在已经很晚了，你要睡觉了。那好吧，晚安，爸爸。嘿嘿，球赛这个点已经开始了，我要赶快看，马上就2-1了，这次一定要拿第一，上啊，快点！啊，爸爸你小点声，我要睡觉了。好的，那我戴上耳机看，我来找一个电视剧来看看吧。这个电视节目真是太搞笑了，真有意思。哎呀，爸爸，你一直这么大的声音，我还怎么睡觉啊？就是这样，跟爸爸一块睡觉，我根本没办法好好睡。爸爸不是故意的，那是因为爸爸睡不着。爸爸，你看你都熬夜熬成熊猫眼了，一点都不帅了。啊，真的吗？我也不要和爸爸睡，我爸爸他。爸爸，我睡不着，你来给我讲睡前故事吧。好啊，那我就给你讲奥特曼打小怪兽的故事吧。从前有一座很漂亮的城堡。喂，什么？你等等我，我马上就到。小迪迦，爸爸要先出去一会，你在家里乖乖的。好的，爸爸，你快去快回。小迪迦，不好意思，爸爸接着给你讲，这个城堡突然来了一个小怪兽。喂，啊，怎么这么严重？你先别急，我马上就去。小迪迦，爸爸有点急事，马上就回来啊。已经12点了，小迪迦，今天爸爸没办法给你讲故事了，你快睡觉吧。那好吧。就是这样，爸爸一直在忙一个童话故事，我只听了2句。小迪迦，对不起，爸爸是真的太忙了。我要吃蔬菜。我要吃肉肉。我来了，我要把蔬菜给贝利亚。蔬菜难吃死了，我不要吃蔬菜，我要吃肉肉。卡蜜拉，我喜欢吃蔬菜。那我把蔬菜给小赛罗。喵喵喵，蔬菜真好吃。太好了，我恢复了1格能量。哼，小赛罗，你别得意，一会儿肯定有人来给我送肉的。贝利亚，其实蔬菜也很好吃的。哼，我才不要吃呢。贝利亚老大，我来给你送胡萝卜了。什么？我最讨厌吃蔬菜了。托雷基亚，你快走开。那好吧。托雷基亚，给我吧，我喜欢吃胡萝卜。好的，给你小赛罗。喵喵喵，真好吃。我又恢复1格能量了。真是气死我了，怎么还没有人来给我肉肉？我来给你们送鸡腿了。哇塞，大鸡腿快给我，我要吃。好吧，给你贝利亚。喵喵喵。嘿嘿嘿，我终于也有1格能量了，谢谢你小迪迦。不客气。我肯定是第一个吃饱的。不一定哦，贝利亚，你不可以只吃肉不吃蔬菜的。切，那又怎样？有人要吃苹果吗？我只喜欢吃蔬菜，不过苹果也可以。苹果拿来吧你。喵喵喵，苹果也挺好吃的。贝利亚，你怎么抢我的苹果呀？我才没有，我这不是抢，是你太慢了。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贝利亚怎么一下子恢复了这么多能量？嘿嘿嘿，我真开心。看吧，小赛罗，我就说我肯定是第一个吃饱的。小银河，快把你的菠菜给我吧。贝利亚，你不是只吃肉吗？我才不管呢，只要能吃饱，我什么都吃。小银河，快给我吧。小赛罗的能量好少呀，我还是给小赛罗吧。喵喵喵！哇塞，我的能量和贝利亚的一样多了，谢谢你，小银河。不客气。可恶，小赛罗的能量怎么恢复的这么快？不行，我可不能让小赛罗第一个吃饱。白菜我要吃，我吃。我的能量马上就要全部恢复了，真是太好了。奥特之王老师，你带了什么好吃的？快给我，我要吃。贝利亚，你还不知道我带的是什么呢？你就想吃？我不管，我什么都吃，快给我吧。好吧，给你。我吃。太好了，我恢复全部的能量了。为什么没有蔬菜呀？我想吃蔬菜。哎呀，我的能量怎么没了？
奥特之王老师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小赛罗，你这样是不对的，不能只吃同一种食物，这样是不健康的。蔬菜和肉一起吃，营养才能均衡。怪不得我的能量恢复的这么快。小朋友们，蔬菜和肉一起吃，营养才均衡，身体才能健康成长。你们知道了吗？